吧？不可能的呀，客服解释不通，味道也不一样。小可没事情好，我看一下啊。问题是你也没买过啊，你没有在我这个号买过。来，我给你回关，你给我点关注，你没有在我这买过，也没有购买记录，你把这个号给我点关注。来，我给你回关，等一下我给你看一下，你把单号发给我看一下怎么个事儿。你还是，妈呀，你是个男的，我不能回关你，我。那你给我留言好不好？我不回关你，你是男的，我这个号不能回关男的。下播我再给你看好吧？单号发给我，点我头像。鸡爪特别好吃，谢谢。